其实我们现在可以做的事情还是有很多，可以马上做的。比如说农业的问题，我就经常讲，我也跟陈委员、陈组织委员，因为他是台大跟康乃大学的学弟，所以他比较尊重我，我就把他找来，我就跟他谈。我说农业的问题是整体的问题，不是一个你农委会自己可以解决。比如说你当然编预算在农业方面的预算一向都很低啊，你随便一个经济部的预算比它高的太多了。经济部随便一个补贴奖励都是用预设单位，农业呢用几十万做单位。那农业方面怎么发展呢？我就常常讲啊，我说现在有原住民委员会，原住民委员预算有多少？跟我们客委员一样，客家人啊，客委会也没什么预算了，根本没有办法做事。那原住民的问题在哪里？原住民的问题在他拥有很大的保留地，但原住民那个保留地并没有好好利用啊，他也没有能力好好利用。那这个问题应该是农委会的事情。